在视频还没有开始前呢，先跟大家说个事儿。关注我的朋友们，不管你是想进群学习，还想听直播，还想领各种交易资料，或是呢想要找我推荐正规的交易平台，给我视频点个赞，扫一下右下角的二维码，直接加我助教，跟他说一下你的需求即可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继续讲解今天的早盘。大家好，我是乔老师。那么今天是5月14号，星期二。今天的数据它那个比较小。今天数据的话呢，数量看着多啊，但影响呢比较小，大概呢就是三颗星嘛。一般来说，三颗星的数据呢，对货币影响也就是30个点，对黄金影响应该也就是30-50个点这样的一个范围，它的波动呢不是特别大啊。然后那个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行情，其实在昨天的时候呢，思路是说黄金会下跌，对吧？当时呢面临两个选择嘛，第一个呢是黄金能否突破上方压力，第二个呢是能否跌破下方支撑，最终呢是往下跌了，对不对？最终的话呢，它是持续向下往下回落。那么按照这个节奏，或者按照这个行情来看的话呢，它下跌跌了将近有240个点啊，幅度还是比较大的。但这个下跌呢，有一点让大家比较纠结，什么呢？就它跌啊，不是大阴线下跌，它是阴跌，持续回落的阴跌，对不对？那么行情它形成，就说行情形成阴跌走势，最怕的是什么？最怕的就是不敢进场。所以在这种时候啊，有两个方法可以帮他解决。第一个呢，小仓位，小仓位嘛，先去试，这叫试单。比如说你平常一手交易，这时候呢就0.3或0.2，这样去试啊。然后第二种方法是什么呢？第二种方法就是加入黄金群，对吧？加入黄金群，看群里的提示嘛，大家做单，一起做单，相对来说这个行情呢更容易把握，至少呢有勇气去操作嘛，对吧？所以黄金呢在昨天行情当中啊，它还是以下跌为主，阴跌为主，我们交易的话呢还是做空为主嘛，对吧？ OK， 就回顾了一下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货币方面啊，先观察一下货币。货币的话呢，我们先看一下欧元。比如说欧元在目前节奏当中，它其实啊没什么太大变化，但是有个点非常明确，昨天呢确实出现了上涨，对吧？确实出现了反弹，但是呢没有突破上方压力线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走势呢符合我们所说的区间震荡。如果说你在高位布局空单，OK， 那挺好的。1.08 这位置布局空单，然后跌下来跌到 1.0784， 十几个点，对吧？虽然说空间不大，但相对来说呢比较稳健。做外汇做货币这一方面的话呢，追求的就是一个稳，就是说做直盘货币它追求的就是什么？追求的就是稳健交易嘛，稳健交易。那什么叫稳健交易呢？就是说它有一定的趋势性，它出现这种信号呢会涨会跌。比如说出现单针探底，它会下跌。比如说出现单针探底，对吧？它会上涨。所以这样的话呢，对于直盘货币来说呢，追求的是稳健效果。那目前行情下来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就很容易理解，既然选择下跌，那么那个顺势看空嘛，是不是？这没什么好选的，左侧 1.081 没有突破，那就顺势下跌，跌到什么位置呢？那我们就跌到下方支撑点，跌到下方支撑点，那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？都在这个位置有支撑，所以大概呢就是在 1.075。因此在目前的节奏当中呢，行情啊可以先看空，是吧？没有突破前高 1.081， 或者说没有突破前高 1.082 之前呢，可以顺势下跌，跌到下方 1.075 这位置。空间有多大呢？这个呢大概30个点的目标，上方的话呢也是30个点止损嘛，就差不多了。空间不大，但是比较稳健啊，机会比较稳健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在昨天的时候，在昨天嘛，昨天怎么样呢？在昨天晚上直播的时候呢，我喊了一个纽元的空单，大概是这个位置，对，这里。就说昨天呢直播的时候呢，找了一下货币方面，
有没有比较，就有没有比较好的做单的机会。然后看了一下，纽元比较合适，然后就做进去了。为什么觉得纽元比较合适呢？因为你可以看日线级别，纽元的话呢，它反弹之后上方在徘徊嘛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呢，它的压力比较大，上不去。然后四小时级别当中也是一样的，四小时级别当中呢，它走得更标准。什么叫更标准呢？比如说在这里呢，有根大阳线暴涨嘛，那么大阳线的低点就是前面回踩的位置，所以说在这里的话呢，它的效果还是比较 OK 的，0.598嘛，是它的支撑。然后上方的话呢，你可以再看一下，有个比较明显的压力线，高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的话呢，行情怎么样呢？所以这样的话呢，行情它就呈现出了一个非常完美的区间调整嘛，非常完美的一个区间调整。按照目前的走势，你可以看到，它既然涨不上去，昨天呢又来一个是高位的单只探顶，所以这样的话呢，下跌概率比较大。所以昨天就做了这个纽元的空单，目前的话呢跌到了0.601嘛，跌到0.6010，跌得慢没关系，对吧？只要它方向坚定，多拿一会儿嘛，是不是？按照目前节奏，你至少呢也可以跌到下方的支撑线，比如说0.600，是不是？如果0.600破位了，那就跌到下方的0.598嘛。所以纽元这一块呢，节奏比较清晰。先呢顺势看空嘛，高位回落顺势看空，是的。那我们再看一下黄金这一块，黄金的话呢它就有点不一样。什么地方不一样呢？就是说黄金昨天这种走势啊，因为它有多跟空两个选择，就昨天嘛，所以昨天的时候呢要看你怎么选。如果选择做多，一定要带好止损。什么止损呢？你做多的话呢，跌破2352或者2356，你就要及时改变思路。那像现在这个行情呢，最主要就是昨天有个阴线下来了，对吧？本来的话呢，在上周五上周四的时候呢，两根阳线拉升，那么这样的话呢属于利多信号，对不对？但利多信号形成之后啊，它并没有持续，反包了。反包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压制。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应该是偏空的。那比如我们以上方这条线画一下，按照这个节奏嘛，高点，这昨天所画的，所以说什么呢？所以说它的压力效果非常好。然后同时呢，我们昨天画了一个支撑点在这里，对吧？那道理呢很简单，昨天的话呢，它没有涨到上方，对不对？昨天这行情啊，它没有涨到2378上方 ，OK。同样的，2352这位置呢是破位了，因此的话呢，在目前头行情当中，2378是什么呢？是顶，对吧？2378呢是顶，那2352呢？2352是压制，也就是说，在目前节奏当中，它可以反弹吗？可以，但最终还是要跌。它为什么要反弹呢？因为下方有比较明显的支撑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加个布林带，你也可以发现，把布林带加进去，刚好这个位置是中轨，对吧？所以呢，目前这个行情啊，你可以这样想，昨天呢，亚盘、欧盘、美盘持续下跌，跌这么久之后呢，它开始小反弹了。小反弹的话呢，大概是2352附近，然后去高位布局空单嘛。你像这一波下跌，跌了多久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八根 K 线，是不是？八根 K 线乘以四小时，因为这个是四小时周期嘛，4×32，也就是说连续跌了32个小时，你说跌的时间长不长，是吧？因此这个持续下跌之后啊，人家来一个小反弹是很正常的啊。所以说今天的思路就是，现在思路不是直接下跌，而是反弹之后去空。那反弹空的话呢，2352是个位置。除了2352，我们可以看一下15分钟图，可以看一下啊。除了2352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15分钟当中怎么样呢？它其实啊，就2352这个位置啊，其实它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下跌趋势线，下跌通道这样的一个走势嘛，对不对？ OK， 所以你要这样想，我们在之前这个位置2356嘛，
2356怎么样呢？我们在这个位置说2356它是什么，它就是双顶的颈线位，颈线位嘛，是不是？然后根据目前行情的走势，如果反弹空，如果说反弹空，就两个位置反弹空嘛。第一个呢是颈线位这个位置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第二的话就这里嘛，左侧高点，对吧？大致在2348附近，2348、2350吧，或者说2350，对不对？因此呢，你可以看到黄金在目前走势当中，它给到了你做空的信号，或者做空的这种位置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要激进点到这个位置空，如果你要稳妥一点到这个位置空，对吧？2352、2356属于比较稳健的，然后那个2348、2350的话呢，稍微激进一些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在目前这个节奏当中啊，你按照这种思路去想，后面如果下跌，那肯定是跌破左侧低点2332嘛，看一下2332破位之后呢，能否跌到比如说2300或者说更低的位置。所以目前黄金的思路它是怎么样呢？等待高空机会，高空机会嘛，明白吗？因此总结来说，在目前的行情当中，黄金啊，它现在这位置不适合入场，这现在这位置呢还没有到最佳的入场时机。到底是2348还是2356去做空呢？这个啊，我也会在黄金群当中跟大家实时更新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扫下屏幕当中二维码或关注我们公众号阿萨社区，回复黄金群，然后进群之后呢，在里面进行布局就可以了。 OK， 这是黄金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原油。原油在目前的节奏当中，你可以这样去想，怎么想呢？比如说一小时级别啊，我看一下啊，对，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四小时吧，先四小时吧。OK， 在原油四小时级别当中，你可以看到目前这个走势它怎么波动呢？目前这走势啊，它是从 84.8 跌到 77， 对不对？它从 84.8 跌到 77 啊，所以说这个节奏呢，它是属于单边下跌的。单边下跌之后呢，它有反弹，但是没有突破中间这个价格，差不多这个位置，它没有突破中间这个价格。所以呢，你可以感受到现在的行情，你可以感受到，可以感受到什么呢？现在原油它是什么呢？它是下跌之后的震荡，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方向就出来了，什么方向呢？油是震荡，有单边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上方位置大概是80.77-80，那么大概呢是300个点，也就是它的震荡范围呢是在300个点范围之内。那么震荡嘛，就两个点，高空低多嘛，对不对？高空低多就这样的一个节奏，高位做空，低位做多，就这样的一个节奏嘛，明白吗？ OK， 把这个方向确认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三轮图。在三轮图当中，这个就很明确，怎么明确呢？首先昨天上涨了，对吧？它涨到这个位置为什么上不去呢？大概在哪里？大概在79.5啊，79.5为什么涨不上去呢？因为79.5是之前这个 M 头的颈线位，所以呢它涨到这个位置上不去，很正常。那么按照目前的节奏，如果行情下跌，它应该是要跌到这个位置。行情下跌的话呢，它应该是跌到下方78.6跟78.2、78.3这个点位附近，明白吗？什么意思呢？意思是说原油在目前的节奏当中，它呢在上涨之前 78.2 是跳空的缺口，所以说这个位置啊，它有比较明显的压力或支撑效果。然后78.6是什么呢？是暴跌之后反弹的第一个高点，
对不对？所以说在目前的行情当中啊，黄金啊，不是原油这一块怎么样呢？在原油这一块要去博弈的就是不突破 79.5， 或者说呢不突破上方 80.1， 只要这个区间不突破，那我们就逢高空买，顺势空买，这样的一个节奏。所以这个行情啊大概就这样的。然后讲完之后呢，就是原油呢属于做空，黄金的话呢是要反弹之后高位空，对吧？这些机会会不会出现呢？我觉得出现概率会比较大，大家呢可以多参考刚说的这些点位。 OK， 那我们就下期再见。